诵弥勒救苦第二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虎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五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，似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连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绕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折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裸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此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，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黄桃心，天真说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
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杨子，香耳点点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貌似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折戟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尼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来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一叩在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。信，各位自己念了哈。姓氏一直沈荣州，愿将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
向于有情众生，回向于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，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诸天仙佛菩萨，诸天仙佛菩萨，慈悲波转，慈悲波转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保佑众生万物生命安全，保佑众生万物生命安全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忏悔文，忏悔文，你这个字体哦，忏悔文，我习所造诸恶业，我习所造诸恶业，皆由无始贪嗔痴，皆由无始贪嗔痴，从身口意之所生，从身口意之所生，一切我今皆忏悔。一切我今皆忏悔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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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慈悲。感谢你各位主管及各位前贤慈悲，或许晚上。